油能带你跑700公里，酒吧里你花着500块钱就有人陪你喝1晚上的酒，有人呢用几10万娶到了毕生所爱，有的人花几百块钱的房费，甚至一张嘴就体验了别人的一生所爱。你告诉我，什么是爱情啊？爱在两腿之间，情在高潮过后，誓言总在上床前，分手总在激情后。衣服好脱，情人难做，别以为你们睡过了，谁就会陪你一辈子。曾经连身体都进去的人，如今连朋友圈都进不去。承诺就像放屁，当时的惊天动地，过后苍白无力。有些人碰都没碰就爱疯了，而有些人爱都没爱都睡够了。曾经说着爱你的那个人，也许现在在别人的那里说着同样的话。有时候啊，一个疯子放弃一个傻子，只为了一个骗子。